关之道为使者，大家好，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关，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近日，美国哈佛大学的一项研究成果表明，每天2份水果加3份蔬菜是延长人类寿命的最佳组合，但并非所有的果蔬都能提供这样的益处。例如，淀粉类蔬菜如土豆、豌豆、玉米和果汁与降低全因或特定慢性病的死亡风险无关。另一方面，绿叶蔬菜如菠菜、莴苣和羽衣甘蓝，以及富含贝塔胡萝卜素和维生素 C 的水果和蔬菜，如柑橘类水果、浆果和胡萝卜，均显示出益处。所以在今天的节目中，小关要来给大家分享的就是那些能够延长你寿命的果蔬，以及炙手可热的明星食物与一般食物之间的营养差别。那在节目开始之前，希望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您的支持是小关最大的动力，感谢大家。在现代社会中，大家都很重视健康管理，很多退休族也爱上了当下流行的高端食材，像羽衣甘蓝、藜麦、牛油果、奇亚籽、鹰嘴豆之类的，认为它们的营养更全面，哪怕价格高昂，购买不便，也愿意买单。但是这些高端食材很多都是商业炒作的结果，它们通常有2个特点：外国血统，价格昂贵。在很多人眼中，明星食物就是食物里的超级英雄，有帮助预防多种疾病的功效。其实如同超级英雄是漫画的产物一样，不可否认，这些食物营养价值确实不错，富含多种维生素和矿物质，有的还富含不饱和脂肪酸或植物化学物，但它们并不是唯一可以提供这些营养素的食物。普通的食物和明星食物的分界线到底在哪里，没有人说得清。事实上，许多菜场里常见的平价食物，其营养价值并不输高端食材。如果各位观友喜欢吃下列食物，那就赚了，等于只花几分之一的钱，得到与高端食材同等甚至更好的营养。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那些高端网红食材的平替。第一种，绝对的性价比之选，菠菜西兰花胜过羽衣甘蓝。羽衣甘蓝原产于地中海沿岸，近年来广受大家的推崇，沙拉中如果加了羽衣甘蓝就会上一个档次，价格也会更贵。一小包网红零食羽衣甘蓝脆片就要好几十元。健康与减脂是羽衣甘蓝的宣传点，它的蛋白质、维生素 C 含量在蔬菜中也名列前茅。但在营养方面，菠菜并不比羽衣甘蓝差，并且相同热量下，菠菜中钾、镁等对降压有益的矿物质及叶酸、维 K 等维生素的含量还高于羽衣甘蓝。羽衣甘蓝唯一领先的是高维 C 含量，但这并不值得大家多花几倍的价格去购买，尤其在昂贵的羽衣甘蓝脆片中，维 C 已经大量流失。相比羽衣甘蓝，西兰花的维 C 含量更高，是番茄的5到6倍，而且还有丰富的膳食纤维，能增强饱腹感，特别是含有独特的叶酸成分。第二，花生坚果胜过牛油果。牛油果又名鳄梨，原产于墨西哥和中美洲，有着黄油一般的口感。牛油果虽然是水果，但又与普通水果不一样，它含有大量的单不饱和脂肪酸、膳食纤维、维 E 和钾，可起到调节血脂和胆固醇、保护心血管等效果。牛油果的营养是它含有的单不饱和脂肪酸，但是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也有许多优质脂肪的来源。从营养成分上看，煮花生完全可以和牛油果媲美，其不饱和脂肪酸含量也很高，蛋白质、铁、膳食纤维等营养素的含量甚至高于牛油果。但煮花生水分含量低，因此热量要比牛油果高一些，吃时一定要控制好量，每天1小时即可。也不要选加了很多盐和调味品的煮花生，以免盐摄入量超标。另外，我们炒菜所用的菜籽油或橄榄油本身就含有30%到60%的油酸，而常见的核桃、杏仁等坚果
不仅含有充足的优质脂肪，同时也含有大量的维生素 E 和膳食纤维，营养价值丝毫不输牛油果。第三，毛豆胜过鹰嘴豆。鹰嘴豆是中东菜系里的常见食材，现在有些商家会把它宣传为健身减脂的必备零食，一小袋即使鹰嘴豆的价格都要10几元甚至几十元。其实在营养方面，鹰嘴豆并没有那么优秀，我们常见的毛豆反而营养更胜一筹。毛豆的蛋白质、单不饱和脂肪酸、铁、钾、镁等营养素含量更高，热量更低，且蛋白质为优质蛋白质，价格也非常亲民，所以干嘛不自己在家煮一锅毛豆作为零食呢？第四，燕麦大豆胜过藜麦。大豆都有哪些隐藏秘密？总结一下，一共有3点：富含蛋白质和膳食纤维，大豆蛋白含有完整氨基酸谱以及蛋白质比例和牛肉相当。大豆虽然普通，但是营养价值毫不逊色于所谓的高端食物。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营养师都会建议在每日饮食中加入一定量的豆制品，保证饮食多样化，让营养摄入更均衡。而藜麦养育了印加民族，被古代印加人称为粮食之母。和传统谷物一样，藜麦主要的营养成分是碳水化合物，但又含有较高的优质蛋白、钾、镁等微量元素及膳食纤维，血糖反应低，并且营养全面。藜麦可以说是被炒得非常火热的网红食材了，什么营养黄金、超级谷物、未来食品、素食之王，每个头衔似乎都让其他谷类粮食望尘莫及。藜麦真的比其他谷类都好吗？并非如此，无论是糙米还是燕麦，我们日常可以见到的全谷粗粮血糖反应都很低。例如，燕麦的膳食纤维含量并不比藜麦低，同时也含有较高的蛋白质。说到藜麦富含优质高蛋白，对于每天肉蛋奶充足供应的现代人来说，其实稍显鸡肋。而且大豆制品无论从蛋白质含量或质量上都优于藜麦，所以藜麦本身虽是很好的主食来源，但并不是不可取代的。全谷类粗粮同样优秀。第五，紫薯紫甘蓝胜过甜菜根。甜菜根可能有些人不太了解，但在欧美国家相当火，这几年也被国内的速食店或沙拉轻食店当作高级营养食材被广泛使用。从外表看，甜菜根的红紫色好像在暗示着自己作为深色蔬菜的高营养价值和抗氧化性，似乎超级食物的名号实至名归。相比之下，菜市场就能买到的紫薯及紫甘蓝可都是货真价实的花青素，无论从抗氧化性还是维生素含量都高于甜菜根，价格还更便宜。第六，菌菇不输奇亚籽。奇亚籽也是非常出名的网红食物，这种干燥时像芝麻，泡水后膨胀成小果粒的食材，其实是茜欧鼠尾草的种子。因为这种吸水膨胀性赋予了奇亚籽提高饱腹感，帮助减肥的效果。奇亚籽的吸水膨胀性主要源于本身较高的膳食纤维含量，但是奇亚籽本身热量并不低，所以并不能多吃。而对于想要获取充足膳食纤维的人群来说，并不是非奇亚籽不行。市场上的香菇、金针菇、黑木耳、魔芋等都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并且热量极低，不用担心会发胖。第七，金枪鱼罐头不输三文鱼。三文鱼肉质细腻，鳞小刺少，很多人都喜欢吃，但其高昂的价格却也让人望而却步。单从蛋白质含量角度来说，金枪鱼罐头完全可以代替它。两者的蛋白质含量不相上下，都是低饱和脂肪、低碳水化合物的食物，并且金枪鱼的饱和脂肪更低一些，铁、锌、钙、铜等矿物质含量也更丰富，但不饱和脂肪酸的含量略低于三文鱼。需要提醒的是，金枪鱼罐头要选全水净而不是油清的。以上这些就是最近比较火的网红食物了。正在观看节目的朋友们，赶紧退出网红食物的大军吧，因为除了供6月龄内婴儿的母乳外，
没有任何一种食物可以满足人体所需的能量及全部营养素，只有多种食物组成的膳食才能满足人体对能量和各种营养素的需要。所以小关建议平均每天摄入12种以上食物，每周25种以上食物才是平衡膳食的正确做法。好了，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喜欢小关的话记得点点订阅哦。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